台北府城北门，台北府城的正门也就是北门，正式名称是承恩门，落成于清光绪十年及1884年，是台北府城五大城门中唯一完整保持原貌者，是台湾新式城门代表作。门外原建有瓮城，可惜已经不存在了。北门属于封闭的碉堡式城门，城门台座的石材采用的是大直北势湖一带山区的安山岩，城楼外壁则以红砖砌成，屋顶为传统台湾建筑常见的单檐状及歇山式屋顶，有对外监视作用的二方一圆外壁窗洞。1895年日军登陆北台湾，并于1904年拆除北门城墙，在学者山中桥及其他学者的请命之下，北门主体得以避免被拆除的命运。1978年启用的北门高架桥及忠孝桥引道紧贴北门，之前去台北时也注意到这奇葩的设计，也凸显当年的政府不注重古迹的心态。后来北门高架桥于2016年拆除，并打造成现今的模样，也就是说北门能够保存至今非常幸运，而西门就没有被保存下来，早在1905年就被日本人拆除。地上的台北竹城的名人故事介绍了五个人，分别是沈葆桢、岑玉英、刘璈、陈新聚、刘铭传，另有清朝皇帝康熙及乾隆的台湾舆图。清代台北三市街及台北府治城内西南方的艋舺，西北方的大道城，现在的北门虽然已经是中华民国国定古迹，但周边的交通非常繁忙，还是会让人担心保护的不够周全。其中最大的风险是博爱路这个转角，希望不要有冒失鬼撞进去。由于正在施工，内部是不能进去的，那就简单的看一下拱形的结构，有机会再进去看了。望着约150年前落成的北门，还有背后车水马龙及现代的建筑，不禁让人感叹时光的流逝。但愿它能屹立不摇，永远被保护下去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分享哦。